现在2点了啊，我们还在修车，又找了个师傅。师傅这个怠速给我们弄了这个差不多了哈，跟之前开着没多大区别。但是呢，这个雨刮器还是修不好啊，还没修好。还有后边的转向灯时亮时不亮。哎，倒档挂的话得使很大劲儿才能挂上去。哎，全是毛病。现在的这种劲。这几天这个生活都给打乱了啊！对，完全打乱了。要不然按照正常行驶，这车不坏。我们现在都到成都了，啊！今天如果说能修好的话，下午我们不往这个外跑，就在这附近转一转，转个10公里，看没啥毛病再走，啊！不然的话，在隔半道路上你哭都来不及啊！找个修车好的师傅不容易，真的不容易啊！哎呀，这个雨刮器这个师傅也修不好，太麻烦了，卸的话。对，这个转向灯得修一修啊！转向灯因为也很重要啊。新家伙不是这坏就是那坏啊！再给大家嘱咐一下，买摩托车千万不要买电喷的啊！买了你跟我一样，你会收到怀疑人生啊！基本上能坏的地方都坏，现在是。对，这发动机现在基本上现在除了这车不爆胎，其他的这个没啥好处啊。哎，当时买这个车，我看这个车宽敞，这个坐了俩人，坐仨人得劲儿，而这个轮胎粗啊，发动机呢，水冷的200也符合要求，但是没想到做工。我都不说了，大家去看，对吧？咱这完全都是真真实实的事情啊！好多人还说是剧本，这不是剧本啊！没有一点添油加醋啊！不信的话，你可以买一台一模一样的，你去开，跑了不到3000公里，现在才跑了2500。这2天加上这个修车或者打电话联系的师傅，最起码要10个以上了。对，光机油我们都换了，这个不说多得有5、6次了吧？啊，机油都换了5、6次了，发动机是没问题，但是小毛病它也不能走路呀。这前2天这个瓜没舍得吃啊，你咋不吃了啊？呀！哎呀，还叫狗给饿上了个茄子了。那是宠虫吧？那是宠虫把这个弄下来。哎呀，坏了！坏了！哎呀，恁俩也是干啥不行啊，也是上厕所第一名。咱下回别饿车啊，那么叫2声下来不中？谁饿了恁俩？师傅有没有修过我们这个牌子的车？没有修过。没修过，也是第一次见这个牌子。咱现在试试车啊，又打不着火了，关了重启。熄火开关我关了，不喷油了好像。别乱加油。是咋回事？是不是保险丝又烧了？这保险丝容易烧啊！我都买了这个大安福的装上，又得拆火花塞检查了啊！看到底哪里出问题了又。昨天那个师傅调了节气门，这个火花塞就成这样了。位置传感器那个位置都变了。那怎么整呢？油量的大小都变了。那怎么整呢，师傅？这现在咱没办法整。没办法整了。这现在咱没有办法。只能这样开，坏了就换火花塞是吧？你现在你我是费火花塞。拿2个吧，再备2个火花塞，备2个好的。坏了的话，我们这个自己会换。
啊，也有扳子。对。现在这个车这个怠速让师傅解决的差不多了啊。刚刚我们出来的时候，师傅一打着火一看，他说冒蓝烟，烧机油了啊。我们现在往这个周至方向跑，冒蓝烟啊，就是要请注意点机油，没事的就量机油，再加点机油。现在我们到这个大网镇上了啊，开了这个5、6公里，挺顺畅的，别的没啥毛病。现在3点钟啊，还没吃饭，整点东西吃。呀，这个天看着是不怎么保把啊，还要下。有阴天了。不是，强师傅，你看那这个修车的师傅修的管不？这个修车的比昨天两个专业点。你这岁数一弄了，这个怠速都差不多了。是，现在刚不跑到4000转了啊，直接1000转，非常的完美。这个修车的师傅头上都没头发了。也是专业，是啥都专业。你这个说实话，人家修了不孬。你这个也稀了头上。我是抽了。昨天那个为什么烧火花塞呢？这个喷雾哈。啊。这个油嘴喷雾。对，昨天那个师傅修车的时候，把眼儿给囊大了。以为是堵了啊，然后拿那个铁丝那几个眼儿又穿透了。对。喷雾量太大。就是这个火花塞燃烧不完全。对，燃烧不完这个油，它就发黑头的。正常的火花塞烧完是发红头，这个师傅说的。对。啊，这师傅一看就是专业高手。对，高手啊。可惜啊，可惜昨天没。不佩服不行。对，先囊去吧，囊饱再说。这个村叫大王西村啊，这个名字起的霸气。走吧，吃个面吧，油泼面不孬。中。味些好。我要的是西红柿鸡蛋面啊，10块大碗的啊，2抢要的拌的。哎呀，饿毁了啊！光修车修了2天，总算把它搞了差不多了。油泼面，这辣椒真过瘾。这也是10块，得劲着呢。听不孬。它的辣椒面好像是上面泼了一层油。哦，多香！跑了1个多小时的路程，我们现在快走到梅县了啊，还有30公里。这个行驶了呢61公里，这个车呢没出啥问题，但是这个一跑40、50迈，加油门都是吭，一直就这样跑，反正跑也能跑，还是有问题哈。现在走的是在这个河堤路上面啊，这右手边都是渭河啊，一直往西跑的，跑到这个梅县，然后再转线到成都啊，到西南到成都，然后从成都再到昆明啊，路线大致上计划的。现在跑到梅县了啊，先给这俩兄弟吃饱，饿坏了啊！哎呀，看他俩吃的真香啊，比2强吃东西都香。吃吧，慢慢吃啊，不要急。